商务车中门异响其实是一个非常普遍的问题，原因是中门这个位置门比较大，另外一个门锁之间本身就是铁的，那么这个位置也是铁的，它俩长时间的挨在一起，并且车辆行驶中就容易产生异响。那么我们新车体会了，你有没有异响，最好是没有异响的时候，你就要贴硅胶垫儿。这样的话，这个位置的硅胶和铁它就不容易产生异响了。我就第一辆车的时候没贴硅胶垫，我就产生异响了。后来我买第二辆、第三辆的时候，我都贴这个中门硅胶垫，没有一个车有异响的。所以说，如果你新车提回来，第一件事我感觉就是把这个硅胶垫给它粘上，这样的话有备无患。那这个硅胶垫我们收到的时候，它是这样的一个4片装，这4片装你不能随便就给它安上，它这上面都有文字说明的。我们看一下，你看一下，这个写着上字的就是上，写着下字的就是下，怎么分上下？你看一下，这不是上面有一个锁垫吗？下面也有一个锁垫，对面位置也有2个这样的锁垫。那我们这个写着上字的，我们就是贴到上面。但是这个上，你看这么也是上，这么也是上，到底应该怎么贴？我们来看一下，我们扒开，你看扒开原车这个位置，它有一个小箭头，看到了吗？原车自留的小箭头。那么这个小箭头要和这个箭头它俩的方向一致，也就是说，这个上字加上小箭头，这么一贴它就对上了，这样才是正确的。所以说我们贴的时候要注意。那原车本身也给我们带了很小的一块类似于像泡沫一样的小海绵，这个不用抠下去，直接在这个基础之上粘贴就可以了。下面也是如此，我们看这个带下字的，看到了吗？我这已经粘完了，我们把它撕开，也是这个位置有个箭头，我们把下的箭头对上就对了。如果说你这样贴反了，你看它箭头从这面，那就是不对的。所以说我们把正确的方向贴上就可以了。后面都是带背胶的，把这几个背胶一撕，往上一粘就 OK 了。那还有我们这个连接里的选项，还有锁舌的垫儿。这个锁舌的垫儿它是不起到防止异响的作用，因为这个位置不会产生异响，只有它没有咬合才会产生异响。所以说这个它只是起到一个遮丑的作用，这个可买可不买。如果不买，你看它就是这个锁套是裸露出来的，如果说买了直接这样粘上，它就相对来讲美观一些。但如果你追求功能性，那就是只买这4个就可以了，是我这个链接里面的第一个选项，你直接就拍那个4件套就可以，好吧，拜拜。